向大家介绍我们滚滚天团。来自中国大熊猫保护研究中心，他们是白衣描四画，横霜染风华，竹林君子，泰山绰约多异态，软玉生温香，基地之花暖暖，为和为善，不争为本，无己无功，无名逍遥，卧龙隐士，冰冰，仁者不忧，知者不惑，勇者不惧，软萌战神，青青，山水之乐，德之心，而日之主也，吃货担当，福娃，黑白熊猫，多彩中国，跨越千山万水，分享欢乐，成为家人。今年夏天，熊猫大使齐聚 China， 中国大熊猫，世界最呆萌，首届中国大熊猫国际文化周等你来，熊猫文化世界共享。